就这么一小瓶中成药，很多肺不好的毛病都能调，而且补肺清肺又便宜。现在大家赚钱都越来越不容易了。那么今天这个实用中成药一定要记好，既能帮你省钱，又能帮你省事。它小到风热感冒导致的咳嗽和黄连痰，大有咽喉肿痛，或者是病毒后的阴虚久咳、干咳少痰、气喘容易累，还有口燥咽干，甚至是常年的慢性支气管炎，还有慢性阻塞性肺病、哮喘等等，你都可以用上它。它呢就是虫草川贝膏了，既补肺又清肺，还能治久咳。其中发酵的虫草菌粉还是来源于高原上的天然虫草，能补肺气、益精气，再加上川贝母、枇杷叶、蜂蜜，既止咳又能养肺，滋养结合。另外肺不好的人还要尽早戒烟，多锻炼身体，增强你的抵抗力也很重要，你知道了吧？